光阴飞逝，我们相处的时光是如此短暂，美好的回忆深植我们心中，那些你们所带来的快乐欢笑到现在的离愁，悄悄地在时间的催促下，我们接替了你们，我们将把你们所给予的传承而下，不畏任何艰难，那如初生之犊的勇气，是因为知晓你们还在。繁重的课业在四季变化中加重，你们逐渐走远，迈向属于你们的未来。那些翻搅的不安不舍，在这离别的时刻只能化为最灿烂的笑容。诚心的祝福你们鹏程万里，展翅高飞，你们的好永存我们心中，仅代表45届学联会及全体在校生致上最诚挚的祝福。